因为美国总统川普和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通电话了后，美中即马是展开新一轮的贸易谈判。昨昏伫英国伦敦讲第二天，谈判重点放伫稀土，目前已经达成贸易协议的架构。 美中双方代表加入会场进行第二届会谈，美中新一轮贸易谈判持续继续伫英国伦敦进行。美国代表包含财政部长贝森特、贸易代表格里尔，也个商务部长卢特尼克。中国由副总理何立峰率领代表团。商务部长卢特尼克表示，双方谈判进展顺利，暗过可能继续到第三日。 川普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顶礼拜通话了后，促成这场谈判。美方暗示愿意取消对部分技术出口管制，来换中国放任稀土出口管制。知情人士透露，川普政府准备取消最近对晶片设计软体、分级发动机零件、化学品加核材料的系列限制。美国总统川普前几日表示，甲中国相较差不简单，希望因拍破中国封闭的状态。We want to open up China. And if we don't open up China, maybe we won't do anything. But we want to open up China. It'll be a great thing for China, a great thing for the rest of the world. Are you willing to lift export controls when it comes to China? Did you give your negotiators any sort of limitations? We're going to see. Look. 另外，美国甲墨西哥接近达成一项协议。路透社引用彭博报道，美国会取消川普对特定数量内墨西哥输美钢铁扣50%关税。美国企业应免关税进口墨西哥钢铁，暗过前提是总进口量无超过历史贸易量基准的情形下，公司新闻陈慧珍报道。